我要告诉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宝，他是素人，他是宝弟。今天不是来玩拍影片的，而是跟你们讲说一个正大观赏的，要不要？安价不见鸟，是弟弟害我的。安价不见鸟，今天好衰。你可以再做一个家。没办法了，还做一个家嘞。做什么？做一大币哦。是做含这样的家。谁要做啊？做一做，做到一半你也会删除掉啊！哦，我就跟你说不要乱动我的世界了，你就给我碰！现在根本不用拍影片了啦，所以警告你们说一件事情：如果你们社区有一个小屁孩，不要给他玩，自己玩就好了。或者是你们家里有一只很烦的人，你就藏起来，这样就好了。真的好想打弟弟哦！我可以打你吗，弟弟？可以吗？可以。谁叫你要用？你现在不准碰我的世界。OK， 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会喽，拜拜。